吉里巴斯曾经是我国友邦，后来转跟中国建交，但日前中国驻吉里巴斯大使造访当地，来看到这张由当地男童在地上趴成了一排，然后有两名女性搀扶着中国大使，直接踩踏在他们身上过去，像是在走人体红毯的画面，引发了议论。美国驻吉里巴斯武官表示无法想象这种行为，但也有吉里巴斯的网友澄清，当地许多离岛都有类似的迎宾风俗。 中国驻吉里巴斯大使唐松根出访当地马拉凯岛，走下飞机后踩着人肉地毯，一步一步往前走，脚步看起来有点不稳，还需要两名女性搀扶。但仔细看看被唐松根踩在脚下的，居然是一排30多名的当地男童。外交一接上，那必须更谨慎，那不然只会加深一般国家对中国的这个反感。那这夸张的踩人肉影片曝光之后，尽管有吉里巴斯当地人说这是最高规格迎宾风俗，但在国际间已经引起轩然大波。美国驻吉里巴斯的武官就说：“我无法想象各国大使可以接受从这些孩子的背上走过去，这真的让我大开眼界。”澳洲昆士兰大学评议会的议员也指控中国是企图殖民全世界的帝制国家。中国真的要好好的检讨哈，他这个独裁专制霸王替吉里巴斯的那一群人肉地板哈，心里非常的不是滋味。
中华民国护照。林书豪本季效力中国男篮 CBA 球队，外传他申办中华民国护照，可能是想以本土球员征战 CBA。身份转换之后，林书豪就可以不占球队的洋将名额。但是有国内球评认为，两岸关系敏感，林书豪如果拿中华民国护照到对岸打球，可能会引发不小的舆论。因此推测，林书豪留在台湾打球的机会比较高。而另外，林书豪一旦入籍，恐怕要面临兵役的问题。如果进入国家队，只需要服12天补充役，或是可以选择服1年的体育替代役。中华民国护照上照片姓名栏印的正是前 NBA 球星林书豪。传出林书豪已经在7月底取得中华民国护照，第一次申办，那所以有一些程序上跟那个我们来做一些协助，那他也顺利的拿到我国的护照。林书豪选在这个时机点取得中华民国护照，目的为何引发外界猜测？有一说法认为，林书豪本季以洋将身份效力中国 CBA 北京首钢，表现在水准之上。推测林书豪这回取得中华民国护照，可能想以台港澳本土球员身份征战 CBA。因为根据 CBA 规定，球队最多只能有2名外援，林书豪在身份转换后就可不占球队的外援名额。不过国内球评有不同看法。两岸的政治氛围我觉得太敏感了，他会面临什么样的压力？我预估在半年内他很可能就会来台湾打球。球评认为，两岸政治关系的舆论压力让林书豪反而更有机会回台打球，但林书豪的这个选择不仅可能得放弃 CBA 每年约300万美金的年薪，一旦入籍恐怕还会面临服兵役的问题。如果进入国家队，只需服12天的补充役，或是选择服1年的体育替代役，可以来申请篮球的替代役，请他来教我国的篮球选手或者是自我训练。曾在 NBA 掀起好小子旋风，如今林书豪取得中华民国护照，有没有机会能披上台湾队球衣，成为大批球迷关注焦点？记者综合报道。中国骇客近年来不断的骇进我国中央机关，包括了总统府、台北市政府跟经济部，通通受害。不少国家机密可能已经外泄，调查局成立了专案小组侦办，发现就是这些骇客组织专门攻击政府机关委外负责维护网站的资讯厂商，借此植入恶意程式，进一步窃取国安机密，时间已经长达2年。
近年不断爆出骇客组织频频攻击政府单位系统，把国安机密看光光，甚至连总统府都骇进去。调查局证实，这攻击来源出自中国湖北。那一旦这家公司被骇进之后呢，就会连带的这些托管的政府机关的伺服器和主机也可能也遭到骇进。专案小组追查，因为政府机关都会委外资讯服务商来维护网站软体，但同时开放给厂商的远端连线和 VPN 登入机制就成了资安漏洞。中国骇客组织先攻击厂商系统，植入恶意程式，再进一步骇进政府网站窃取国安机密。他会清除入侵的相关的那个轨迹以及资料，内部的伺服器以及主机被这样大拉拉的被骇侵进去之后，那就算没有被窃取资料，但是里面的资料应该也被看光光了。保守估计，中国骇客攻击我们政府机关网站至少2年了，包含总统府、台北市政府、经济部数十个单位通通受害。调查局也列出11个恶意网域，提醒各机关检查并加以封锁。政府单位都得更慎选委外资讯厂商，加强规范资安管理，才不会造成严重的国安危机。记者洪林明州台北采访报道。美国民主党全国代表大会进入第三天，拜登的副手贺锦丽正式被提名为民主党副总统候选人，是美国首位主要政党亚非裔女性副总统候选人。而民主党几位政坛大咖远距站台，前总统奥巴马痛批川普任内自私自利，只想博取关注，根本是把总统职务当成拍实境秀。2016年入主白宫失利的前第一夫人希拉瑞也发表了演说，呼吁美国国民踊跃投票。I hereby declare that Kamala Harris is elected as the Democratic candidate for Vice President. 民主党全代会第三天，贺锦丽正式获得民主党提名，搭档拜登参选美国副总统，成为首位拥有非裔跟亚裔血统的候选人。Donald Trump's failure of leadership has cost lives and livelihoods. A president.Who will bring all of us together, black, white, Latino, Asian, indigenous, to achieve the future we collectively want. 他随后发表演说，对女性、有色人种以及年轻人喊话，这是要帮拜登拉拢关键票源。不过这还只是重头戏之一，民主党请出更多政坛大咖远距站台。No interest in treating the presidency as anything but one more reality show that he can use to get.The attention he craves. 前总统奥巴马自治犀利，痛批川普不把职务当回事，危害美国民主。他特别选在费城美国独立纪念馆直播演讲，强调这次的大选攸关民主自由。For 4 years, people have told me, I didn't realize how dangerous he was. I wish I could do it all over, or worse, I should have voted. 2016年代表民主党角逐白宫大位的希拉瑞也醒思自己的败选。呼吁当年在家没出来投票的国民汲取教训，今年要踊跃投票。民主党全代会众星云集，能否选赢川普，全球密切关注。王宇威编译。日本感染症学会昨天在东京进行线上同步会议，正式宣告日本正处于第二波疫情高峰，还说第三波、第四波疫情都可能会接续而来。面对日本医界的看法，日本政府却不同调，虽然坦承确诊数大幅增加，却不愿意判定这是第二波疫情，也认为不需要宣布进入公卫紧急状态。热浪来袭，疫情延烧。静冈县这个海水浴场用绳子隔出800多个区域，每区4平方公尺，限4人使用。游客就在里头搭帐篷、架阳伞，兼顾防疫跟消暑。而日本民众不努力防疫可不行，因为日本感染症学会正式宣告日本疫情来到第二波。今まさに第二波の真っ只中にいるわけです。日本感染症学会理事长说，现在每天感染人数的增幅比4、5月还要来得大，因此判定日本已经陷入第二波感染。更惨的是，第三波、第四波也可能会接踵而来，呼吁要长期对抗新冠病毒的准备。面对日本医界的看法，日本政府却不同调，虽然坦承确诊数大幅增加，却不愿判定这是第二波疫情。ただ、その緊急事態宣言を発出した状況とはかなり、状況は違う。其实大阪疫情也拉警报，确诊人数不断攀升，外英法族重症患者更是全国最多，病床数吃紧，就怕医疗体系崩溃。1月から2月にかけて日本で見つかったウイルスは
武漢のものと3月中旬からはさらに変異を重ねたヨーロッパ系のウイルスが多く確認されました。另外日本国立传染症研究中心发现现在在日本的病毒株基因序列有别于武汉型跟欧洲型病毒端定病毒已经变异成东京型最大特征就是无症状这波感染正在东京扩散日本当局如不审慎抗疫就怕一发不可收拾文搜编译苹果公司的市值19号冲上了2兆美元，尽管收盘时市值拉回到大约1.98兆美元，不过苹果已经达成了新的里程碑，成为全美第一家市值达到2兆美元的上市公司。而苹果从市值1兆美元冲到2兆美元，只花了短短2年时间，可以说是写下华尔街的光辉历史。新冠疫情也可以说是苹果身价大涨的重要推手。苹果19号成为全美第一家市值达到2兆美元的上市公司，也是全球市值最高的上市公司。Apple hit a market cap of $2 trillion on Wednesday, doubling in valuation in just over 2 years to become the first publicly traded U.S. company to achieve that feat. 2018年8月2号，苹果市值达到1兆美元。短短2年内市值翻倍，冲到2兆美元。19号盘中，苹果股价冲破468美元时，2兆市值的里程碑达标，最后以462.83美元作收，苹果市值约1.98兆美元。COVID, the stay-at-home era, the reliance on digital, the reliance on technology and Wi-Fi, sort of put that game into turbo boost.疫情爆发初期，苹果超前部署，全面关闭实体店面，但不忘布局新的据点，并强化线上服务。而线上销售表现亮丽，带动整体业绩。4到6月单季营收达到597亿美元，创下新高。Apple seemed to pivot at a certain point, basically putting a lot of its eggs into services as well as wearables, kind of spreading out its business.Rather than sitting just on the iPhone, 远端办公潮带动 Mac 电脑和 iPad 的销量。执行长库克更是荷包满满，估计个人身价突破10亿美元大关，约合台币约300亿。八月底，苹果将进行史上第五次股票分割，一股拆成四股，压低股票成本，吸引更多散户并增加流通性。刘庸伟编译。